给手电钻加上这么个东西，就能秒变抽水泵吗？先看视频。我们给电钻套上这样一个电钻水泵，就可以进行抽水抽油了啊。安装方法呢非常简单，直接套上管子就可以进行操作。一般呢可适用于家用、农田灌溉、家中抽水抽油、鱼缸换水等等啊，都可以用得到。买了，到手价格19.9块，倒是不贵啊。老刘只做真实测评，麻烦你点个关注支持一下吧。咱们开箱。3无啊，抽水泵的主体，2个固定支脚，2个卡箍，2个螺丝。来，镜头拉近，看一下它的构造。这边连接手电钻的4个螺丝固定，这边是盖子，它是有方向的，进水口、出水口。来吧，试一下。手电钻放进去，好，这就是固定好了。瞅准它这个方向，进口、出口。进口我们先用一个软管试一下，把这个卡箍给它上上。出水口我们用一个长管，好了，这就固定好了。1桶水满的，把进水口插进去。现在是正转1档，我们试一下，没反应啊，管儿都是直的啊，没有弯折处。换一个方向，反转，反转更不对了，这怎么不出水啊？上的很结实啊，我给它调到5档，7档吧，加到顶了啊，这完全没反应啊！来，镜头拉近，箭头没有问题啊，这边是进，这边是出，就是不出水啊。看这边水不行，这里边我们现在灌满了水，再试一次啊，水管里边再灌。好，我开始了，放进去，完全没用，这还是刚才我们水瓢舀进去的水，这根本水都抽不上来。咱给它拆开看看是哪里出了问题。原理是没有问题的，看这边的格大，挤到上边，它这个上面变小了，就会从这边往里抽，挤到这边又变大，然后就会把水往外推，就这样的转，原理是没问题的。我们再试一次啊，先给它装上。我刚才怀疑是不是这个管子漏气啊，所以咱直接不用管了，杜绝漏气。来，镜头拉近，进水口、出水口啊，咱直接把它插里边不就行了吗？这不存在漏气了吧？开始啊，就这么大血流。有点费手电钻啊，咱把档调回来啊。来，再试一次。来，接水管。开始啊。观察水位，看到没有？压根抽不上来。你看我这漏气吗？我这也不漏气。如果漏气的话，会有泡泡，对不对？这里边不漏气，就是没劲儿啊。刚才我们用这个抽不出来水，水位降低了之后，又能抽出来了，看吧。看到没有？这就行了，再高点就上不去了。说白了就是劲儿不够大。这个劲儿啊，还不是说你的手电钻需要多大的劲儿，咱的手电钻是很大劲儿的哈，还带这个电锤功能的。通过声音大家就能听出来，它是一个很有劲儿的电钻，但是放在它上面所带来的功率却不大。我认为要么就是整个里边它是有漏气的地方，导致它没有办法去形成那种太强的负压，负压不够强，它抽水的力和往外出水的力就都会小，所以功率不是在这儿没的，而是在这里边丢失掉的。如果它是一个质量比较好的、密封比较好的一个产品的话，我觉得它应该是个好用的，所以原理没问题，质量差了点。19.9块的这个闭孔码。